单打戏，沉默难戏，水里戏，东湖大戏，清水戏的。浊水溪中上游地区地质大部分属于岩性脆弱的板岩及页岩，地表充实十分旺盛，使得溪水夹带着大量黑色泥沙，成为滚滚浊水向西奔流。这段长达186.6公里的旅程，造就了浊水溪中上游的南投高山丘陵美丽风光，及下游冲积山壮化及云林沃野千里闹河丰美的平原景观。说浊水溪是南投彰化云林三县的母亲河，一点也不为过。浊水溪流域面积3156.9平方公里，下游冲积山面积约1800平方公里，合计约5000平方公里，地形由东向西一点，可概分为高山、丘陵及平原。高山及丘陵几乎全部在南投县境内，与八卦山与斗六丘陵间的二水隘口穿出山区进入平原。平原北部属彰化县，南边则属云林县，均由浊水溪冲积而成。